没想到卖臭豆腐的我竟是流落民间的公主。被认回后，皇帝老爹招来一排良人，笑眯眯问我：“吾儿辛苦，回宫前可有婚配啊？”我鞠躬，看这一众美男，假意掩面哭泣：“夫君战死沙场，现在不过一寡妇罢了。”高堂上的帝王笑得意味深长，往我身后问了句：“首辅大人何故来了？”也不出声。一道熟悉的声音咬牙切齿道：“回陛下。”刚发现自己原来战死沙场，还不太适应。江湖闯荡18年，人送外号豆腐西施。没错，我就是江南卖臭豆腐的。我叫何清瑶，我卖的臭豆腐10里长街外都能闻到臭味，每天排队的人连起来都能绕本县3圈。及笄那年，我的臭豆腐出了一次食品安全问题，听说城门口一乞丐吃了我的豆腐，腹泻不止。消息一出，我每天绕县3圈的客流量锐减到30人以内。到底是哪个小瘪三竟敢砸我的招牌？我直接拿起锅铲跑到城门口找那个乞丐算账。到了城门口，一番打听才见到传闻中的乞丐。那乞丐脏兮兮坐在那抱着被子一直放屁，见到我，他掀开被子，一阵臭气袭面而来。哇靠，我卖了10几年的豆腐都没这位经典，简直要把人送到天堂。我看着他挺可怜的，提溜着接回家，一番洗刷刷，总算人模狗样。他的小脸黑黢黢的，一双眼睛炯炯有神，笔挺的鼻，刀削的下巴，跟刚才判若两人。他感念我收留他，遂留在我店里打下手。这一来二去，我俩就混熟了。这一熟，就直接熟到炕上去。我还记得他第一次光裸着身子，抱着被子要求我给他个名分。没办法，我只能拿出我压箱底的嫁妆，迎他进门。结婚2年，突然有一天，他跑不见了。他还把我结婚给他的嫁妆都扔桌上，人跑了。死男人，拐骗良家妇女，我一定要找到他，把他的皮扒了，装臭豆腐。于是我带上行李，直接奔到他京城老家。还没进城门，我就碰上皇帝打猎回来。咱这江南小门小户，也不知道怎么迎接皇帝，直接3叩9拜，还一整个身体趴在地上。我心里想着，皇帝是天底下最大的主，我都趴到地上叩拜他，这理大吧？谁知皇帝的马儿发了狂，直冲向我这，抬起马蹄，踩了我后背一脚，连带着我包袱里的嫁妆都抖落出来。那是一把折扇和还有一块玉佩。旁边的侍卫见状，把我当刺客，纷纷亮出刀枪。谁知他们身后的皇帝喝住他们。皇帝看着地上的折扇和玉佩，掩面哭泣。哎呀，要哭的不应该是我吗？我被马踩了一脚，还被当成刺客，该哭的应该是我。我越想心里越堵，气急攻心，哇的一口血吐出来。迷迷糊糊将要晕过去时，就听见皇帝冲过来，抱着我大声喊：“快救救朕的女儿！”再次醒来，映入眼帘的是一片明晃晃的黄色物件。我眨了好几次眼睛，才看清是黄金。黄金，哎，活了18年没捡过一屋子黄金，我的眼睛都亮了。想起身拿一块咬咬，谁知一动，扯到后背的伤口，啊的一声叫出来，惊动了门口一大堆人进来。站在人群中间，是我在大街上见到的皇帝。此时他眼含着热泪，朝我奔过来。儿啊，我躺在床上的我一脸懵逼。跟着皇帝进来还有一个穿着十分华丽的小姐姐。皇上，这姑娘刚受的伤，慢慢来啊。皇帝回头握住漂亮小姐姐的手，还是华妃考虑周到。这位被叫华妃的主从胸口里掏出手帕，替皇帝擦擦脸上的泪，又把皇帝搀扶到一旁黄金椅坐下，随后又转身坐在我床头，握着我的手，娓娓道来。原来面前的皇帝19年前还是一个皇子，曾替太上皇去江南微服私访，偶然间在江南烟雨巷认识了我母亲，孤男寡女，一来二去俩人互生情愫。当时皇宫风云莫测，当今太后紧急召回远在江南的皇帝回宫夺位。皇帝好不容易坐稳皇位，再回江南寻找我母亲时，我母亲已不见踪影。这也不能怪我母亲，本就出身名门，未婚先孕，
只能躲到乡下生子。可惜乡下产婆技术差，母亲也因为生我难产过世。话说到这，皇帝又老泪纵横。儿啊，是父皇对不起你娘俩。这18年来你是靠什么过日子的？卖臭豆腐啊！皇帝一听，鼻涕都止住了。啥豆腐？我还想大声跟他解释，谁知被华妃捂住口。公主，宫里有规矩，不能说你刚说的豆腐前面的那个字。我很是疑惑。臭字。华妃很是畏难地看了我一眼，我顿时了然，直截了当跟皇帝说，就是不香的豆腐。他一听，鼻涕泡都冒出来。你这过的什么苦日子，连块豆腐都不是香的。商谕之后，皇帝老爹给我举办盛大的册封仪式，皇帝亲册封号，归诸公主。封不封号的其实无所谓，只是他的赏赐，我真的哭了。一整个新宫殿都是金子做的，古有金屋藏娇，现有金屋藏瑶。黄金屋有了，他又想给我配个颜如玉。吾儿，回宫前可有婚配？他这么一提，我就想到我那不知所终的丈夫。不管了，古往今来，上岸第一件，先斩意中人。我双脚扑通跪下，向他磕了个大礼。夫君战死沙场，我现在……呜！皇帝老爹很是心疼，立即招来一众皇亲贵族，一整排，又有状元世子，还有大将军，有智商高的，有贵族的，还有身体好的。望了一眼人群，有个高个子男的特出众，不过看着有点眼熟。只见他拨过人群，走近一看，我瞳孔都叫地震了。高堂上的皇帝老爹看见站出来的人，首辅大人何故来了？也不出声。面前的人咬牙切齿，回陛下，臣刚发现自己战死沙场，不出声，只是不想诈尸，惊扰圣驾了。经过这么一闹，一整屋的皇亲贵族都吓跑了，皇帝老爹也没法说什么，尴尬的咳了几声就溜了。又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刘向南黑黢黢的脸，更为瘆人。本着我不尴尬，尴尬就是别人的道理，我率先开口。好你个刘向南，不但骗婚，还骗啥？骗人是吧？他也不甘示弱，我赌气的踢了他一脚。当今首辅大人竟然沦落到江南当乞丐，我呸！死骗子！天桥底下说书的都不及你1/1000，被踢到的人也不气馁。前几年得罪了东厂厂公，被贬去江南，江湖险恶，不学着点坑蒙拐骗的技术，我能活到今天，就你谎话连篇。我看不该贬到江南，应该贬到越南。哼！我气不打一处来，直接把刘向南推到门口，把他锁在金屋之外。册封典礼之后，我黄金屋的门槛都快被人踏破了。其中有一进宫就照顾我的华妃娘娘，还有一些3宫6院的嫔妃，多得我手指头加上脚趾头都数不过来。刘向南跟在我旁边，接他们一一给的礼物。终于我实在忍不住，回头问了他一句：这么多女人，我爹忙得过来吗？刘向南像看智障一样的眼神看着我，我尴尬回过头，向他们轻声致谢。一整天收礼物道谢，把我腰都整疼了。终于等到日落西山，我心情由阴转晴。以前卖臭豆腐可讨厌日落，因为一到晚上就宵禁，搞得我都没钱赚。现在我是无比享受日落，因为他们终于要走了。正当我吩咐宫女备菜吃晚饭时，门口又一人扯着大嗓门走进来。姚妹妹，姐姐可是来晚了？我表面没有，正好赶上饭点，实则内心，你妹啊，乱认亲戚，你哪个屁墩里蹦出来的？刘向南扶着我的腰坐下，这是东厂厂公的女儿，也是大荣的郡主，荣儿，太监也能生女儿。此话一出，刘向南赶紧捂住我的嘴巴，他眼神示意我看向一旁。我顺着他的眼神，看到差点咬碎后槽牙的荣郡主。也不能怪我，我从小在大街上叫卖，人直嗓门又大。我笑笑缓解尴尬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只见他甩了一袖子，厂公是我干爹，干爹好，干爹好。我尴尬的脚趾头快抠地。姚郡主，要不留下来用个晚膳，当我给你赔罪了。不必了，我还要回去伺候干爹。晨昏定省是每个高门女子要做的，
不像某些市井小人，连说话都没规矩。说完，他甩身就离开了，连个拜拜都不说。我看着他离去的背影，转身问刘向南，他刚是不是骂人了？别理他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刘向南说的有道理，可是面对一整桌大鱼大肉，我又提不起食欲。直到刘向南打开一秘密包裹的食盒，一掀开，一股熟悉的臭味扑鼻而来。哇，刘向南，你是我的神，你怎么把臭豆腐带进宫的？刘向南一股傲娇，我可是正儿八经殿试第一的状元，这点小事能难得倒我？波叽，我在刘向南脸颊啃了一口，便开始大快朵颐，全然不顾旁边人已经脸红到耳根子。瑶瑶，咱回宫了，就要守守宫里的规矩。我嘴里嚼着臭豆腐，啥规矩？晨昏定省。晚饭吃饱后，刘向南带我散步去找皇帝老爹请安。皇帝老爹活了大半辈子，都没吃过臭豆腐，在我吃掉大半之后，还是不舍给他留了3块。趁着刘向南不注意，我把3块臭豆腐藏到袖子里。皇宫一路都有宫灯，但唯独一处黑漆漆的。路过时，我牵着刘向南的手都有点冒汗了。怎么了？我顺着声窝进他怀里。这什么地方？灯也不点，一整个阴森森的。刘向南顺手将我揽过去。哦，这是东厂，厂工不喜烛火，工人就没点。走廊尽头的房子，乌漆墨黑的，我都快吓得丢了一魂。突然，一个声音又把我吓丢一魂。谁？哎呀妈呀，有鬼啊！我直直跳上刘向南身上，双脚夹紧他的腰，被抱住的人拍扶我后背，又喝住来人。原来是首辅大人。首辅大人吉祥，夜已深，不知首辅大人为何逗留宫中。来人不但不怕黑，连当今首辅都敢质问。刘向南毕竟久经官场，倒也不慌张，抱着我侧过身。皇上要我教归珠公主礼仪，本官正要带公主去给皇上请安。是公主啊，奴才御膳房小德子，给公主请安。公主万安。听到人给我请安，我才缓过神来，跳到地板上整理整理着装。免礼吧，你大晚上不在御膳房做饭，哥这干啥？被问的人扶了扶身，回公主，奴才给厂工送一些黄瓜。哟，黄瓜，没想到宫里挺亲民的，居然还有这么接地气的玩意。我还以为宫里除了燕窝就是鲍鱼。我看看，我大跨步走到小太监面前，打开他的食盒，里面摆着一盘没有削的黄瓜。没多想，直接拿起一根啃起来。旁边的俩人都看呆了。怎么了？没见过生吃黄瓜的吗？小太监仿佛被问住。公主，这不就吃你根黄瓜吗？至于吗？小气鬼，喝凉水。刘向南把小太监拉到一旁说悄悄话，趁他们不注意，我又顺了一根黄瓜。俩人背着我，说了好一会子话。回来时，俩人都慌慌张张的。刘向南把我嘴里的黄瓜扔了，又把另一根没吃的塞回食盒里，连根黄瓜都不让吃。小气鬼！刘向南把我拉离那个阴暗的走廊，直直来到皇帝老爹的黄金屋。一见到老爹，我腿又软了，扑通一声跪下去，3叩9拜。虽然他没养过我，起码我的生命他给的。磕完头，我从袖子里拿出一块臭豆腐。老爹，这是我之前跟你说的不香的豆腐。我爹拿过那块豆腐，塞进嘴里嚼来嚼去。这什么玩意？又干又没味。我努力想解释，这城门口买的，放的有点久，味淡了。你要是吃着好吃，我改天亲自下厨，保证味道正宗。皇帝老爹瘪着嘴，刚没尝出来好不好吃。还有吗？没了。我很是尴尬，出门就带了3块。皇帝老爹直接撒起娇，哼，一路上你就吃了2块，我没养过你，你就这么对待我？呜呜，不是的不是的。我慌乱摇着2只小手。路上遇到御膳房奴才挑着一篮子黄瓜，本来想给你整个臭豆腐卷黄瓜，被他扔回去了。我指着刘向南。刘向南听着我的话，瞳孔都快地震了。他直跪下来，
照着我刚才进来的样子，3叩9拜，但就是一句话也不说。老爹跟我都拿他没办法，他嘴跟石头一样，撬都撬不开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提着他赶紧留在那，等着皇帝老爹一怒之下砍了他，我就真成寡妇了。都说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可不想没了丈夫，一辈子住在我的黄金屋里数金砖。快回到我的黄金屋时，我直接提起刘向南的耳朵走进去。刘向南，你知不知道那是我皇帝老爹？知道知道。疼。知不知道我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？知道知道。祖宗。我手上发狠，又捏紧他的耳朵，冲着他耳边喊，赶快从实招来，如有半句谎言，我休了你。刘向南疼得鬼哭狼嚎，一句话都说不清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先放开他耳朵，谁知他都站在那支支吾吾，又含糊其辞。我气炸了刘向南，劳资数到3，终于他还是乖乖招来。那个夫妻情事你懂吧？我踹了他一脚。咱俩结婚多少年，你觉得我懂不懂？那个太监你懂吧？什么玩意？太监懂啥？我一头雾水。就那个比男人少了点东西的懂不懂？说时迟，那时快，我又踹了他一脚。能不能连贯一点说？劳资连贯一点说就是东厂厂工不能人道，但是人非圣贤，多多少少有点七情六欲。他不能人道，想发泄又没东西，只能借助一些类似的器具满足一己私欲。刘向南一口气说完，我恍然大悟，你说的器具是黄瓜？被问的人点点头。那我刚才还想臭豆腐卷黄瓜。刘向南直接跪倒在我面前。现在该懂的不该懂的我都懂了。脏黄瓜脏黄瓜脏黄瓜，一入宫门深似海。现在我算是体会到了，别人的秘密少打听为妙，但是我不打听也堵不住3宫6院的大嘴巴。宫女小朱在我吃早饭的时候就说了一声，公主，听说荣郡主一大早就去太医院。太医院的姜太医说，荣郡主得的是私密的妇科疾病。你说荣郡主又没婚嫁，怎么会得这种病呢？这一听我就来劲了，转过头给小朱科普，小朱，女性是非常脆弱的，我们要爱护我们的身体，千万不能找那些个不三不四的男人，很容易得脏病的，知道吧？嘻嘻嘻，还是我懂得多，10几年江湖没白混。小朱还是一脸疑惑，宫里只有皇上一个男人，郡主又常住在东厂里，他是怎么生病的呢？小朱的话引起我无限遐想，东厂、荣郡主、黄瓜、臭豆腐，这几个东西好像有种冥冥之中的关系。正当我想的脑袋发慌，小朱端上来一盘酸黄瓜，公主，喝粥配点酸黄瓜，开胃，几乎条件反射是的。我弹开了好远，你不要过来啊！被小猪这么一弄，我早饭都没吃好，随便吃了点，就拖着疲惫的身躯去华妃那请安。父皇吉祥，华妃娘娘吉祥。皇帝老爹喝了一口茶，顺手将茶杯递给华妃。皇儿平身，我头磕在地上，谢父皇。华妃吩咐奴婢把糕点端上来，有牛乳灵粉香糕、藕粉桂花糖糕、栗子糕，看得我直流哈喇子。皇儿今早没吃早饭，冷不丁皇帝老爹来了这么一句，吃了，就是没吃饱。一听我这话，皇帝老爹和华妃不约而同笑了起来。公主快来尝尝吧，是你叫我尝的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我左一块牛乳灵粉香糕，右一块栗子糕，吃得津津有味。公主慢点吃，别噎着。小翠，泡一杯碧螺春给公主，解解腻。哇吼，还有碧螺春。我塞了满满一口糕点，冲着华妃笑嘻嘻。皇帝老爹看我这样，白了一眼，哼，我还没动筷呢，你就吃了半饱。要不说华妃这糕点就是精致，这藕粉桂花糖糕可是华妃最拿手的，也都尝尝。谢谢父皇，你也吃。我正在那塞着糕点，太监突然来报，启禀皇上，东厂厂工荣斌求见。哇靠，传闻中的厂工来了。
这消息惊了我一脸，顺带着满嘴糕点噎住喉咙。还好小翠的碧螺春端过来，差点哈密进到场宫，就横尸大堂。一口气顺过来后，我重新整理衣襟，只见一个身着大红袍的人走进来。这人眼窝深陷，冠骨高长，脸上横肉遍布。按照我以前小摊摊旁边相师的话来说，此众人阴险毒辣，做事很绝。奴才参见皇上华妃娘娘。哟呵，一口尖细的夹子音，说完即止，在场所有人都不说话了。前几天我老爹才给我封的封号，又是祭祖，又是大赦天下。按理说东厂作为情报机构，不应该不知道我的名号，他就是故意的，绝对是故意的。大家伙都不说话，场面很是尴尬。华妃率先打破宁静，场宫，这是归珠公主，还不参见公主。经华妃提醒，荣斌才微微侧身。奴才参见公主。说这话时，还不忘抬起头，睨了我一眼。艾玛，这人眼白多过眼珠子。相师说了，大凶之相。不行，回去我得找相师给我做法。去晦气。东厂厂公要跟皇帝老爹汇报工作，后宫女子不得参政。我向父皇申请告退，父皇摆摆手让我走。临走之前，我顺走几块糕点，藏在袖子里。太阳当空照，花儿对我笑。还真别说，御花园的花长得真好。小猪不知从哪给我搬来张躺椅，我直接躺上去晒太阳。正晒着呢，脸上的阳光被人挡住了。我迷迷糊糊睁开眼，就看到一个满脸痘痘的女人。鬼啊！我直接起身，把鬼的头撞了一下，仓皇起身，脚又站不稳。还好小猪及时扶住我。公主别怕，是荣郡主。一天不见，她怎么长成猪头了？正当我疑惑，被撞的人气急败坏。何清瑶，你有病吧？我装作害怕，躲进小猪的怀里。有啊，你不但身体有病，你还脑子有病。进宫没几天，实在改不了心直口快的毛病。到底小猪是宫里人，眼疾手快捂住我的嘴巴。荣郡主跟发了疯一样，在那狂叫，你才有病，你哪都有病，心病脏病脑子有病。他都癫狂了在那儿。本来装害怕才躲进小猪怀里，现在是哆嗦着抱紧他，因为我感觉面前的荣郡主随时会操起大家伙打人。救命啊，我做公主还没满1个月呢。我快速拿出袖子里的糕点，朝他扔去。他沾了一身糕点，人变得更急躁了。我跟小猪死死抱在一起。忽的，面前闪过人影，不由分说把我从小猪怀里扯出来，护在身后。小猪没了怀抱，也十分害怕，直冲过来，躲到我的身后。我定睛一看，来人是刘向南。他站在我面前，我俩躲在他身后，跟老母鸡护着小鸡仔一样。而对面发狂的荣郡主则被荣斌钳制住，3下5除2，直接把荣郡主绑了。荣儿今日身体不适，叨扰公主了，奴才这就把她带回去治疗。我赶紧挥挥手放行。荣斌走到拐角处，还回过头瞪了我们一眼。我吓得跳上刘向南后背，我好怕。荣郡主发狂的是传胎了。刘向南跟我说，最近好好待在我的黄金屋里，别在宫里乱走动。不是要去皇帝老爹那晨昏定省吗？刘向南叹了口气，好好待在这好吗？这几天我不在宫里，你好好照顾自己。老刘啊，你又要去哪？为了你，我江南的臭豆腐摊都抛弃了。你要珍惜我这个恋爱脑，这年头不好找，而且我好不容易找到你，你又要走。哇的一下，我就哭出来。老刘按住我的额头，啵叽了一口，将我的额头和他的碰在一起，摇摇。朝廷暗流涌动，一时难以跟你说清。等我办完事，我向皇上请旨，带你回江南，我陪你一起把摊子支起来。我吸溜着鼻涕，那走的时候，能不能多搬几箱黄金过去？城北瘟疫，很多乞丐聚众闹事，荣斌奏请皇帝老爹，派以前同是乞丐的刘向南去赈灾。前方瘟疫肆虐，万一有人动点手脚，我就成寡妇了。不行，我不想当寡妇。古往今来，就没有一个豆腐西施当过寡妇的。深夜，我翻墙进小猪的院子，
把他的衣服扒了，换上他的衣服后，我提着宫灯来到东厂门口。靠近东厂门口，我把灯熄灭了。荣斌不喜烛火，于是我摸黑进去，还好墙上有个狗洞，不然真的难为我这个西施了。我摸黑前行，来到一间院子，里面好像有人在说话。先是有个女生传出来，谁上次在黄瓜里放臭豆腐？你办事也不闻闻吗？搞得我发病。接着又来个男生，下次换个物件，东西我有的是，连干这个都要找道具。太监就是没根的东西。话音刚落，里屋乒乒乓乓的，有杯子落地的声音。你再说一遍，信不信我把你脖子捏碎？妈耶，里面太黄太残暴了。此等话语，恐于了本人的耳朵，还是不听为好。正当我想要溜，戏剧性的一幕来了，我踩到一根香蕉摔倒了，巨大的动静惊动了里面的人。没一会，里面的人就冲出来，双方直接打了个照面。原来刚说话的人是荣郡主和厂公。不好意思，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。我一个劲儿道歉，仍无济于事，被荣斌五花大绑扔进柴房。大晚上也没人来救我，厂公也要睡觉，没人管我。我找个软乎的地方睡会儿，只是天还没亮，就被人一盆水泼醒。啊呸！谁呀？还有力气叫唤？待会让你叫不出来。厂公，给他来点厉害的。昨晚他可偷听了不少，手和脚都被绑着。我努力甩掉睫毛上的水珠，才看清来人，原来是东厂厂公荣斌和荣郡主带着人来审问。那边荣斌听了他的话，一双眼白比眼球还多的眼睛直直瞪着我。突然，他慢慢朝我这走来，我感觉我周围的温度都降得好低。猛的一下，他揪起我后脑勺的头发，突如其来的举动把我惊得一个趔趄，差点撞到旁边的柴火。荣斌揪着我的头发，拉近我俩的距离，脸对着脸，他脸上因生气挤在一起的皱纹清晰可见，说：昨天从哪听到哪？从实招来，不然你这白花花的小脸，要是被这的柴火划上几道，可别怪我没提醒你。当下生命都被威胁了，我只好从实招来。别，昨晚我刚站到这儿，就听见你俩在这说黄瓜配臭豆腐，我以为你们也是懂美食的，就站着多听了会儿。听了这话，他眼睛瞪得更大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来有什么目的，不就是为了刘向南？放心，你想当寡妇，我立马就成全你。这下轮到我瞪大双眼，哈哈哈！城南瘟疫，刘向南怕是回不来。现在厂公已经大权在握，你这个公主，怕不是哈妹满月，就等着夭折吧。东厂的这两个人并没有跟我再继续废话，转身离开，去办正事。接下来，门外的人一天只给一餐水，2天给一顿饭。我躺在草堆里，两眼饿得直发昏。我想念臭豆腐，不行，来根黄瓜也行。我不嫌弃。等到第5天的后半夜，外面突然火光四起。不是吧？不给放饭吃，还要纵火烧人？我挣扎想要起身逃命，奈何身上的绳子绑得实在紧，眼看遮门外的烟都冒进来，我连遗言都没有交代。猛地，门被踹开了，一个熟悉的身影闯了进来。瑶瑶，别怕，我来救你了。再次醒来，又是满屋子黄金。我这是在哪？天庭吗？谁给我烧了这么多银两？我一出声，引得周围一片骚动。儿啊，你终于醒了。瑶瑶，呜呜，公主，可担心死我们了。望了一眼周围，全是熟人，父皇刘向南华妃，还有我，齐齐整整。鬼畜荣斌，竟然连我的家人都不放过。此时我刚醒，脑袋昏昏沉沉，怎么想的，就直接说了出来。该死的荣斌，怎么把我全家都杀了？还没哭丧完，头顶被打了个暴力。儿啊，想啥呢？我们都还活着。荣斌被我下了大狱。我迷瞪着双眼，看了眼地下，都有影子，是还活着，他们还活着，我就放心了。坐在床上，又哭又笑。刘向南给我喂药的时候，讲了他这几年跟荣斌的恩怨。自他进士及第后，就发现荣斌私恋士兵，但苦无实证，
反倒被荣斌倒打一耙，最后落了个被贬江南的下场。在流放的路上，荣斌多次派江湖杀手刺杀他，无奈之下，刘向南只好躲到乞丐堆里。为了防止别人靠近，他还裹着一张滂臭的被子。听到这，我不厚道地笑了起来。我说第一次见你，身上的味道比我摊子的味道还正宗。我笑得前仰后合，刘向南只是宠溺地绞着我的发丝。后来，他对我一见钟情，俩人结婚后，我主外，他主内，别人也发现不了他，还不用包着个臭被子过日子。前段时间，东厂的人又蠢蠢欲动，颇有造反之势，于是他只身回京，处理政事。只是没想到，我会来京城寻他，还被皇帝老爹认回去。我的出现打破了他原本的计划，荣斌又对皇位虎视眈眈。终于荣斌坐不住，制造瘟疫，又把刘向南调过去，想借瘟疫之机除掉刘向南。谁知刘向南早年在乞丐堆混过，这小小瘟疫根本不在话下，到任3-2天就解决了。随后秘密回京，跟父皇汇报此事。东厂和禁军直接干起来，一群阴柔之人终究干不过专业军队。荣斌兵败，被下大狱，3日后50处斩。我躺着养伤时，小朱一直在说大狱的荣郡主喊着要见我，我不当回事，只是小朱说他已经喊了1天1夜。现在他们绑着，我站着，能拿我咋样？我穿上衣服，叫上刘向南一起走。走的时候还在桌上顺了2根香蕉。大牢里乌漆墨黑的，跟我第一次路过东厂没什么差别。我想，他们应该也适应吧。越走到里面，光线越暗，我实在忍不了，叫人多点上几根蜡烛。整个大狱都被点得亮堂堂的，灯光照耀下，我看见荣斌被打得没一处好皮，整个人病恹恹地平躺在地上。倒是旁边的荣郡主，一身华服破破烂烂的。我一走近，荣郡主就朝我咆哮：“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没了你爹，你就是个卖臭豆腐的。”他一开口，牢头就把他按下了。就这，叫我来就说这也是事实，我不能不接受。不过我很纳闷，一个东厂厂工和一个郡主，抢什么皇位呢？就算抢了，万里江山，你们也搞不出个继承人，是不？你躺着的人貌似被戳中痛点，上次见他还拽着我头发威胁我，不过我大人有大量，就不拽他头发了。我拿起香蕉，在他面前啃了起来。上回荣郡主都说了，太监是个没根的东西。荣斌像条毛毛虫一样，一直在那蠕动着，想坐起来，又浑身是伤。我继续道：“太可怜了，淋了还不能全尸。”荣斌气得满脸涨红，睁着个死鱼眼瞪着我，把我的宝贝还给我。旁边的刘向南站出来，义愤填膺地说道：“动摇江山，还有脸要全尸？”看着他在那挣扎，我终究动了恻隐之心，凑近刘向南耳边说了一句：“过几天都就地正法了，要不……”刘向南也凑过来咬耳朵。关键我也不知道他们那玩意放哪儿，本来存放在后宫的小房子里，前几天混战的时候被烧了个精光，我上哪儿给他找东西？听到这消息，我直摇头，自作孽，不可活。面前两人还想说什么？牢头提示我不能待太久。我咬住半根香蕉，转身时脚底踩到东西，滑了一下，差点摔到地上。还好刘向南眼疾手快，扶住了我。只是我手上剩余的半根香蕉甩到身后，我回头望了一眼，剩下的半根香蕉准确无误地落在荣斌裤裆的位置。他躺在地上，双手双脚成大字，那半根香蕉就立在那。哎，非礼勿视，非礼勿视，就当替他圆个梦想，让他当一回完整的人。荣斌正法后，东厂重新整顿，皇帝老爹颁布了条法令，后宫宦官不得干政，宦官当政，祸乱朝纲。皇帝老爹赏罚分明，赏了刘向南黄金10000两，还允许他带我回江南过日子。只不过我感觉好像少了点什么。父皇，儿臣怎么一点赏赐也没有？你都赏了刘向南黄金10000两，我那黄金屋都是大块件，一件也搬不走。以后在江南，他是富翁，
我穷的叮当响，我这家庭地位不稳啊。正当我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刘向南拽住我的袖子，示意我住嘴。主位上的皇帝老爹哈哈大笑起来，朕怎么能亏待自己的孩子呢？放心，朕已经为你打造一块黄金臭豆腐。来人，呈上来。我看追问处的太监将一块金灿灿的臭豆腐端上来，一时高兴，忘了谢恩，直接拿起黄金臭豆腐啃了起来。哎呀，好硬！父皇还想给我封个豆腐西施，我伸手捂住他的金口。别，父皇，这天底下就没哪个豆腐西施是卖臭豆腐的。就这样，父皇还是待在他的皇宫，而刘向南带着我回了江南老家。